如果你这样放远看，你会觉得好像是分不出前后。所以我们要把焦点色放在什么？最适合它的一个焦点，最适合最跳出来的一个颜色。那可能就是选一个怎样？最适合它的颜色可能就红色。这就所谓的冷暖配色，大家看一下，什么叫冷色跟暖色？我先把我看这里有没有那个，看一下，有，好。给大家看，看一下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什么色？这个是什么色？这个是什么？这边是什么色？哎，不对，我切错，这样才对。这边什么色？冷色，应该没写错。这是暖色，所以我们在配色的时候，记住，我们一定要从冷暖色去配哦，冷暖色去配。如果我们全部都配冷色嘞，我们衣服也配冷色，配下面紫色啊。衣服配紫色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外面的声音。然后看下头发，我头发又配，可能是配这种。你会不会觉得整个画面好像怪怪的？说不出来哪里怪，可是又觉得好像跳不出来，对不对？你会觉得人物跳不出来，因为什么？你画面都被吃掉了，你的冷暖色分不出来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去把它的冷暖色切割开，让背景把背景给往下压，让人物跳出来，这样子才会做出成功的分割。那我们这配色好了以后，我们去配其他颜色，可能被子、枕头我去配。有点好像是很特殊的感觉，外面还有声音。他让我想要放那个1亿的那个888，配完色会像这样。好，但还说要我，还是说要我用麦克风？我这样讲大家听得到吗？可是喉咙很累。好，主要就是配完色以后，大家有没有看到为什么要配绿色？色相接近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为什么这个地方我要配粉红？有没有看到？它这个地方是有点接近下面的，可是如果再配接近下面一点呢？好，王耀西，能不能请外面小声一点点？对。这个地方如果我们要配紫色的话，大家想一下会和什么东西吃？很细节的，我刚刚说的细节一定要注意到，会和什么东西吃？有没有看到画面上有东西被吃掉了？什么东西？有人说到说什么？啊？对，书没有，我这边有配书的颜色，这叫什么？画龙点睛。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切割出它的颜色。所以我们这边颜色出来了，就不会和书怎样吃太大。然后这边也是怎样，我有去做它的颜色分配。啊，这个后面我怕有被外面影响，好，没关系。看了以后，那个地方绿色，为什么要配绿色？我这地方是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想一下，
我为什么最上面不用绿色？有没有？应该说，我为什么最上面用绿色？如果我最上面用蓝色呢？反而沉下去了。对，这个物件就下去了，对不对？往下沉了嘛。我要让它物件往上跳，我要让焦点 focus 在这个地方，那我这边配色就要什么？够亮、够暖、够跳，对不对？我看这个图很跳嘛，对不对？你看远远的就知道这边有什么东西。对，有个东西跳在这边。如果我今天把它压暗了，甚至是说我今天把它压暗，也是变这种颜色，这样对吗？变迷彩。对，就变迷彩书了。那如果今天是变黄色呢？看什么吃到？对，看衣服吃到。好，大家就知道为什么我要配绿色了吧？这就是配色法则。我们一定要找出整个画面的协调性，找出它不会互相吃到的颜色，它周围的颜色也不会互相吃到。看一下，我这边是绿色，看一下我这边的那个摄像环的色域变化哦。看一下绿色，再看第二层，有没有跳很大？再看第三层、第四层、第五层、第六层，有没有看到最外圈？最外圈这边跳很大，有没有看到？最外圈这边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可以让它的书有什么前后分辨，让它不会有怎样互相吃到的感觉。这个就是配色法则，我们一定要去找出它协调性，而且不会让怎样背景觉得融在一起。这个就是很重要的，这个是一个焦点。我们除了焦点放在人物，还要放在它的背景物件上。那我们到时候画完那个物件以后，我们怎样？我们就要开始上色。看了这个应该是布袋戏感觉。好，这个时候上色，我这个时候会怎么做？好，我要提到笔刷了。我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大家用 Painter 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用 Photoshop。手放下 ，Sign。手放下，看来大家很多都是 Painter 以外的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今天就稍微提一下。比如说我今天要画了以后，我想要画的是好传奇的感觉啊！还有亮灯，有亮灯，真的。好，我今天想要画的是比较柔性的东西，可是没有发觉这个东西好像怪怪嘛，对不对？我要怎么画出像它这样蓝色这种柔柔的感觉？你有没有看到有这种？有没有看到一粒一粒的？这是什么东西？颗粒嘛，我要把它取消，怎么取消？选纸张面板，纸张又不见了，可能是刚才解析度一变，那可能等一下我又要把它调一下预设。等它一下，如果有 SSD 的话，下一秒就好了。好，有看到吧？这就是关键。如果我们今天要画皮肤呢，有些人说写实皮肤怎么办？我们可能先把它填满。然后接下来画一点点这种颜色画上去，这种写实皮肤的那种皮肤感就出来了。其实不难制造，这个就只是用这种混色的方式，或者是怎样？有些人会觉得说，当时我想用叠材质的方式怎么办？我们可以用这样子，然后画稍微暗一点点，稍微暗一点点，然后用刷的。可能我们这个调比较锐利一点，这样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皮肤的感觉，你们看得清楚吗？有看到吗？看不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应该看得到吧？这一般就是皮肤的感觉，有没有一点点的感觉？对，这就是毛细孔，这个是纸张的一些变化。如果今天要变别的纸。
动纸，哎，这看起来是不是有不同的感觉？对不对？这个是一种纸张变化。那我今天我要画出像这样子的感觉，我不要有任何材质，我怎么做？我可以选一个随便基本纸，把它这个对比调最低，是不是什么都没有了？那如果什么都没有了，可是怎么会有点软软的？我们可以这样做。这就是我刚刚开这么多视窗的原因。好，看一下哦，角度间距。看这是间距，我现在可以调大一点。有没有看到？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间距。如果今天间距调很密呢？14%。这就是什么？我们俗称的笔触。我们今天如果画特殊的东西，我们可以这样画。比如说，我们间距调大一点，然后透明度调很高，也许可以画什么像项链之类的东西。这就是一些技法的东西。这就是我刚刚讲一支笔抓打天下。我们可以一支笔抓制造出很多种不同的效果。那我们今天要画出这种柔和感，我可能就间距小一点，然后剖面图，你就看到现在是这样子。那如果我先画这样子，很厉害哦。这就是我们的一些变化。那如果画这样子，比较柔，但是基本上我会画这种，因为这个很好混色。你们看一下，这是不是跟你们常常看到外面很多国际画家都用怎么画出这种感觉？他们是用这个调的，这个东西是业界老师不会讲的，这是业界技术。你看，所以就混起来了。我现在用这个画，用这个画，amazing， 混起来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业界的东西哦。那如果今天是换成像我刚刚预设这个，然后间距嘛也大一点，然后这地方我想调一下，